很多人做芹菜炒肉丝都是直接下锅炒，那就是大错。那样炒出来的肉丝不鲜嫩，还非常的柴。今天我把做了40年炒肉丝方法分享给大家。切肉丝不用在意切的有多细，只要切的粗细均匀就可以了。切好的肉丝加半包这个根据比例调制好的小炒酱，抓拌均匀，腌制10分钟。锅中油热，倒入肉丝，快速的滑熟滑散，倒出来备用。另起锅加葱蒜、小米辣炒出香味。我每天都在用心的教做菜，麻烦你给个小红心鼓励一下吧。非常的感谢。倒入切好的芹菜，大火炒至断生，再倒入肉丝和剩下的半包小炒酱，其他的什么调料你都不需要放了，大火快速翻炒1分钟即可出锅。是不是很简单？学会了以后它就是你的拿手菜，你也赶紧去做起来吧。